南投县为观光大县，许多企业经营在地农特产品，也带动观光发展，吸引人潮。县议员许树霞在今日上午的定期会中，就希望县府在交通动线上能更用心规划，让观光发展能够更加顺利。不管说那个妖怪村马后，或者是说我们十八度 C 玻璃的十八度 C 巧克力，或者是说我们的一个那个南投的五热山丘哈，你这三个点真的是让咱地方的，不管说我们的知名度做一个提升，或者是说咱因为农产品会当销售更加多，妖怪村的特价，或者是说我们的那个凤梨酥五热山丘那里特价太厉害，所以说我们的交通客也很头痛啊，我们的警察单位刚刚很头痛啊，这个路线没有做了一个很好的一个管控的话，今天你们要走行过民众的一个民怨啊哈。而企业运用创意推出产品吸引人潮，县议员许树霞也分享许多特色产品，期许县府能够发挥创意，推广在地农特产品。所以我们讲产业要来做结合，真的是非常重要。不过今眼前看去的都是私人的一些机构哈。你看我刚刚真侪物件，伊都发到个这种品牌，真的是非常好哈。要跟县长报告，我是跟他讲，咱只要产业都是需要包装哈，产业需要讲来做一个很好的一个形象一个口碑。县议员蔡宜柱除了肯定县长李朝卿近年来发展观光的用心，另外也希望县府能将观光与产业结合，吸引更多观光人潮。针对这个观光跟产业，要安那来结合，和咱在地这农民的农产品吼，会当来个销路出去，而且嘛借用这机会。要来行销一下我们竹山的三宝，有机会就来我们竹山吼，吃番薯、配竹笋吼、啉好茶，因为这三项咧，在我们在地吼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在地这个农产品。县议员蔡宜柱也希望县府能尽快发展太极美地，规划竹山老街旅游动线，让竹山老街风貌再现风华。真侪游客来基南宫铁道了去观光工厂，甚至这些人潮就直接到宝甲路、到鹿谷、三林溪，但是嘞，整个竹山市区说实在的，在这几年非常的萧条。马希望讲，比太极美地也已经一段落了，是不是能够把这些人潮怎么来引进到竹山市区，让竹山的老街能够风华再现？也希望县府针对议员的建议能尽速规划，让县内观光发展再现高峰。民意新闻郑志维县议会采访报道。